没有啥子红栗子，可能吃不得。那个还有一个，我们那3根栗子说结了3个栗子，跟我那个结7根好过吃啊。哎呀，好吃啊！还没熟啊？还没说那是红栗子，那浪费。那个大一个个的，你看那个大一那个大，就是还没熟。我来接那个茄子，哎呀，那个茄子有点老的，这过来拿茄子。就够2人够的噻。今天弄那个茄子，来煎那个茄子粑粑，给它切成片片，再切成丝丝。3个茄子弄个大一盆，放盐给腌一下。这个茄子腌软了，给它洗下水。加面粉，加2瓢的豆芽，打2个鸡蛋，韭菜、盐巴，再放点，倒水下来，把那个调一下。烈火烧起哦。把它调起来可以煎了。和点稀饭起点粑粑差不多大的也行。菜又来煎那个粑粑，我们的菜也好香哦。小牛湖。开饭！你看我煎那个茄子粑粑，好安逸，黄黄的。来，开整。我看你茄子粑粑呀，肯定好吃。好嫩啊！我看。我吃了它。真正的外酥里嫩咯。那个茄子煎用的是那个噻，你怕是第一次吃哦？第一次。因为这相当于油炸茄子。好润哈，茄子。有点像吃那个牡蛎的味道。我是越吃越想吃。那到底好吃吗？不好吃嘛？不好吃。反义词，不好吃，大口大口的吃。弄的。弄起没来吃，你看嘛那个。你晓得茄子弄粑粑那么好吃噻？比方会做那个就是那粑粑呀。放点韭菜那些啊，弄小切咯。那点放的韭菜的，但是没放好点。没萝卜。那碗我个人没吃得完。吃得完了，我就要吃2个哦。太好吃的嘛。哪还弄那么好吃嘛？弄好吃是错哈，你起码得控制好嘛。好吃的东西根本控制不了。